冒汗，然后吃完以后肚子不太舒服。哎，玩意儿是臭羊，组织核心。Holding mate， 那必须的。马尾是 Holding mate。为什么叫 Holding mate？ 它是 Holding mate， 现在二零，它是 Hold 球的那个。你玩了吗？没玩二零。就是古典后腰，是古典后腰，还不是现在的这个后腰。现在后腰 box to box， 现在是全能。对，现在是 box to box。老的就像那种皮尔洛那种后腰，一直待在后半场，都不去前场。分球拿球，前半场都不去，上前场就是球做回来远射一把回来。基本上就在这个中间弧的活动，中间弧到自己那就是这一块拿球。看看皮尔洛到这家，我又转阳了。因为我们不能压出来嘛，费咱们体力了。没事，你不管他就行了。张越本来就是左脚。这五点就该抢了，哎，就该抢。这点。啊，吸的出来，这样的。位置不好，他也没有跳了。三分三分差不多吧。那么壮啊！也可以，不要这样。不能给门将。那球就是大脚，左脚崩了，一脚的一就不用他一脚一脚。我是往外压上来。这个人踢的还好，都是自己犯错的，不能。好，杨波走，走了。All the way， All the way， 打疼，打门。这毛还挺够高。老左，你最后表现啊！把队形保持住。压上来，压上来！哎，刘铁，你去发球，刘铁，我拿位置就可以了。留两个在后面，留两个在后面。这是老外，老外他不罚他，你知道吧？能杀杆，能杀。我这个前直接砍，后来被人大步子堵死了。他疼，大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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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大波了，不错，行了，不错。有机会啊！你儿子没打了？今天终于。
十一点比赛完。哎，对，传奇可以上，活动活动啊，传奇。你的包在哪？在我的包。哎，对，近一点。那个鳄鱼给你。是老婆在路上呢，俩姐姐在看。太好了。只有二十公尺也不太好。好球啊，漂亮，漂亮啊！哎，他中间脱节了，离得太远了。溜个边儿，溜个边儿。给秘密啊，给秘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接着。哎呦，这啥？没事没事，给秘密。应该在给中间。那个秘密已经拉开了。不错嘛，咱踢的感觉有来有回，对啊，我看主力都在下面坐着呢。所有比赛头十五分钟一样的，十五分钟最后你就看到了。这个队去年是第一，是不是？这个队第二个，第二个。上一次是第二，老板队第一。老板队最后第一。啊，最后咱们赢了一场，因为我们。啊、对对对。我们帮老板。这个队现在干老板队6-3。三个礼拜6-3。过他吧，秘密这边，好球，好球，出球了，往前，哎，好球，哇，你看这秘密这战术素养，你看，上，你就往上，有了，哎呦，这球传的不错，立体，好球，幺六体，这球传的不错啊。拉开，有两个机会，最后不用这样管他的，近一点，不让球过来，看着他就行。他肯定是要拿球拉边的，这个防守他肯定是要拿的。指纹的，我操，他不急吗？不急，别动了，哎呦，别动了，不慌不慌不慌，拿稳。位置不对，那个刘铁的位置，最后的有时候没办法的，是呀。挡挡太阳。谢谢。哇，真的有点快。哎，你进那里面去吧。门将出来了，门将出来抢他！啊！哇！有了！Welcome！ 刘铁，别激动！刘铁刚才就激动了。刘铁，别说话，刘铁。不是这种球就应该已经出过了。带两把力，打在禁区里。刘铁，别说话。OK。他快解盘了。No， I don't。No。告诉你的道理。咱们休息，哎，没有，休息一下，你给背，哎，背，背，摇滚。然后那个要我去。
再往前冲，再往前冲，拿着球往有力嘛，拿球走。哎呦，那裁判他妈的黑哨啊！裁判吹停了。边裁，边裁吹。边裁，这不应该那个的。这球一定要举旗，只要哨没响，直接往前走。Hey, that's 5 minutes, right? 5 minutes. 不知道。Come on, ref. 干啥？帮忙，帮忙，上上，是吧？帮忙。第二十六拿牌了，快点。墙歪了不能进墙的，别看了。一定王牌了。张茂，你来罚。这球说是咱们给他逼成这样，咱们已经相当大的进步了，是吧？对。来让他们回去。哎呀，这没你没进没进大禁区，这不就？不是不是，他黄牌就要下去五分钟。哦，有蒙牛女士来。对，这个一直是有这个花的。换人，他每人队来一个，对不对？不是换人，不是还可以换人，可以换人，换人换人是一个，是吧？对对对。换人，但是你他在家换这个人，一个的规矩就是你黄牌就下去，就换一个人看。如果你没能换那就不管了，对，你就十个了。球就直接从门缝里穿过去，门缝全部冲后点啊，冲后点，后点下啊，后点下人啊，后点下人啊，好球！哎呦哎呦，好球！想抽一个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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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靠，感觉真像马拉多纳，他那台球没准进了，就是。哎，老谢，你看那个身材真像马拉多纳，是吗？你说的马拉多纳后七十，对，马拉多纳后七十。老谢把它删了啊！我不删啊，再录下来了啊。